这个地方又脏又不好洗，我就把它那个气管先剪它一下，然后剪开来，再往上挤一下，再来剪。今天还是买的半边麻鸭，照样买来炒子鸭，因为这个本身就是子鸭，这个鸭子它不老，就是你要搞来做啤酒鸭或者做红烧，就那个肉啊太嫩了，它会缩水缩掉，就是搞出来尽是皮和骨头。拿来炒子鸭就很有料。要是想尝试我这种炒子鸭哈，不要搞那么多，少搞一点，搞1/4个就可以，因为少一点好掌握。你们等一下看一下我炒好就知道哈，真的好多耶。上次一个粉丝问我，这个叫这个卖鸭子的长，它会不会长那么碎的？哎呀，这个我就不知道哎。就即使它会长那么碎，也要那个鸭子洗干净了，砧板洗干净了再长，因为长好以后不要再洗。这个长是长得很碎哈，你们看一下哈，就长得可能比筷子头稍微更大一点子。长了以后，它长了炒好以后会更大，不会更小，反而会更大。我这个刀也很好用哎，我这个刀是可以切可以斩，前切后斩。这个是广东阳江的，这个刀的牌子叫快本菜刀。这个样子又很时尚，然后又非常好拿，它这个拿手的那个地方还做了防滑的设计，价格又很便宜。这个脚，这个鸭脚哈，你们就看到我就这样子长，不要长断了，先稍微长烂一点子，然后再来长一块一块，这样子长到是不是更入味？这个鸭脚这样子炒出来也同样的有肉，不会讲等下吃起来尽是骨头，不会。包括这个鸭头哈，这个鸭头真的是吃上去等下好有肉，好入味，也是同样的这样子要长碎嘞。我这个砧板虽然是塑料砧板哈，但也很好用，牌子叫荆州道。现在开始拌味，白醋一点点，这个是蚝油，这个是江西米酒。刚刚我放的那个白醋一定要掌握好量，不能有一丁点的酸味，这个只有我们自己知道自己放了醋，吃不出来的。你不放那一点醋，它这个口感没那么好，吃起来也没那么凸骨。现在放的是盐，刚刚我放了味精，还有放了胡椒粉，这个是味极轩的酱油，这个是龙牌的小炒肉酱油，带一点这个酱油颜色会更好看。这个拌味的时间比这个视频上会更长，因为要拌的时间稍微长一点，要让它入到味来。现在准备放番薯粉，这个番薯粉你们看上去我放了好多，其实没有多少，不能放太多哈，放多了一个炒出来会不好看，还有一个也会影响这个鸭肉的味道。现在放的是炒菜的油，放一点油去，等一下炒的时候在锅里一炒它就会散。现在就在烧锅，就准备炒这个鸭肉了哈。一定要锅烧热再放油，特别是像我今天炒的量那么大，要注意好这个细节，要不等一下炒到会粘锅，那就会失败，炒出来的那个鸭肉就不香，包括那个口感也会跟不上，可能就会炒到吃不动的那种哈。我今天用的这个锅36厘米的，家用的在这个链接下单就很合适，这个饭店里面这个36厘米不合适哈，这个因为这个链接最大只有36厘米，一起3个规格，32厘米、34厘米、36厘米，那个34厘米我就觉得2、3个人的家庭也可以考虑，但那个32厘米我就觉得不合适，太小了。锅是很好用啊，大家看得见的，一个很有滚，还有一个炒菜，记住这个点，锅烧热再放油，稍微滑一下锅，你看我炒这么多鸭子，它都不会粘。我把这个锅的链接就放到视频左下角的小黄车，有需要的你们点开来就直接下单。现在这个倒下去的是子姜，我是切的薄片，这个也可以切丝，
要是那个指甲再老一点的时候哈，可以搞点盐，稍微腌一下。刚刚倒下去的是9芽辣椒，我这个姜片这里还放了一点点蒜，也可以带一点青辣椒、红辣椒。我是因为没有切到，那我就算了吧。然后刚刚调的味道就是盐、味精、胡椒粉，这个就只要调这个姜的盐味，因为这个鸭子刚才拌好了味道。我先尝一下这个炒好的鸭子，这个味道怎么样？哎，感觉已经就味道很好了。我又放了一点点那个龙牌的那个小炒肉酱油。我刚刚吃到一点那个米酒，江西米酒，本来应该吃一点啤酒也会很合适，但没有开到啤酒，那我就吃了一点米酒，不需要焖。现在这个时候吃的又很入味又很嫩哈，我就没有焖，然后就撒了一点葱花，就这样子出锅。这一盘鸭子买了24块钱，姜就不知道多少。